对人很好奇，很有热情。那再来就是我拍的是日常，就是我每天走到哪里我就拍到哪里，所以会一直出现这个环境跟人的关系。而且我很多时刻都是这个日常的随拍，所以一定会拍出人跟环境之间的关系。谢谢空场这个单位啊，因为没有这个单位的话，我是不会成为摄影师的。那空场呢，里面有20几个台湾很优秀的艺术家在里面进驻。开幕的时候呢，要办一个开幕联展。那当然呢，我们的单位就是以我父亲为命名，所以当然就是我父亲一起参加这个联展。那这些媒体上面啊，所有的平面广告就打说艺术家谁谁谁，艺术家谁谁谁，要参加这个开幕展。我就想说，哎呀，好羡慕啊！我也好希望自己可以当一次艺术家，所以我就问我爸说，我可不可以把照片拿出来，跟你一起这个联展？就是因为一个当下想要当一次艺术家，跟想要完成一个小小梦想的一个想法，就展出以后呢，很多人说，哎呀，这个阮义忠的儿子到底拍得怎么样呢？那而且我又是用手机拍照，那出版社看到以后就说，哎，这个蛮有意思的。那我来帮你出一本书好不好？所以是因为这样的一个开始，一个契机，我才变成摄影师的。那我想要表达就是，第一个一定是幽默嘛。那因为我本身喜欢开玩笑，所以我很容易被有趣跟幽默的事情所吸引。再来呢，我喜欢一些不寻常的事情，就是一些突兀、一些比较冲突的东西。那这些会吸引我的注意力。所以我常常在捕捉环境跟人之间的冲突、幽默，还有不寻常。我真的是用幽默的方式来看世界的，因为我喜欢开心，所以我就是把我自己放到作品里面。那我相信一个创作者一定要把自己完全放在作品里面，那这样作品才会有真切、真诚的感觉。技术不是最重要的事情，重要是你能不能够学会如何感受你当下所处的环境，感受你要拍摄的人，感受你要拍摄的任何的事情。